是，其实任何的企业，跨国的企业，他其实也应该了解国际的趋势。所以老实说，马斯克会这么讲，我的确我也蛮讶异的。的确，我觉得未来这两岸之间，我觉得可能还会有更多人来往来台海之间的这个所谓美国的高官啊、前高官啊这些人来。我觉得台湾人自己哈要心头两好点了，真的不要去太在意别人讲什么，因为他们讲他们的，我们做我们的。哎，佩君，马斯克的发言当然建立在清楚他清楚的明白两岸分治的这个事实之上，而且他同时也一定很清楚台海近年来的不稳定的情况，所以换句话说，共军破坏海峡中线的这个状况可能已经导致擦枪走火，这已经是很真实的存在了。那任何主张这个中华民国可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的这个说法，绝对不会是国民党认为在宪政底下、宪政体制底下可以开放讨论的选项。那当然了，就算以绿营的立场来讲，就是让蔡英文口中的中华民国台湾成为中国未来的一部分，也不可能考虑。这个我相信是台湾现在蓝绿不分蓝绿的共同共识。可是即使如此马斯克提议的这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台湾特区模式，其实本质上你去看，就跟中共二十几年前提出的一国两制是一样的东西。所以我不明白陈时中第一时间讲说，要回去再讨论是要讨论什么？他应该要很清楚的明白啊。那让台湾特区享有比香港特别行政区更多的自治权利，其实说到底，这根本就是中共这么多年来一直以来的主张哦。那我们认真去看，不管台湾比香港更宽容多少都没有意义，因为从香港的例子我们已经很清楚的看到，只要这个中共保有最后人民大会可以修正最终解释权，任何的法条都可以透过人民大会来修正、来改变甚至推翻。这从这几年香港反送中运动就已经看得很清楚。所以不管他到时候给台湾比香港宽容更多，你光是拿1997年的香港跟2021年的香港来比，多宽容都没有用啊，最后还不是都变成这样子。那最后讲陈时中的反应我不知道他太老实还是一直选举选到状况外了，还是说其实根本的原因是，我不会说他是中共同路人讲这样的话，我只会说他其实蛮可怜的，因为他可能还没有问过党的意见。那党不是说那个共产党，那个党是指民主进步党，还没有问清楚怎么答，所以才会这样说了。不是，我想就是他政治警觉性也不够了哈。那平常呢，反正这么讲来讲去都没有真的认真思考台湾的前途跟两岸的关系，所以呢，当马斯克这样一讲，现在马斯克是很成功的企业家，他是想到没想到马斯克讲的是要特别行政区，难怪有些绿营的人已经讲说我们要抵制特斯拉，不要买特斯拉，原来讲特斯拉多好啊，这个绿能啊，这个能够让这个空气变得比较干净啊，然后减少这个地球的这个暖化等等，那说这个特斯拉真好，现在突然变成要抵制特斯拉。那问题我就讲说，假如说将来两岸有关系，特别在大陆有工厂的企业通通跑出来，那你将来要抵制苹果吗？要抵制特斯拉吗？你要抵制一大堆，抵制全部都抵制吗？那抵制到什么时候呢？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